今天我们来说一下普拉多这辆车走烂路尾门异响该怎么解决啊？后台有个朋友已经问了我好几遍了，今天我们来回答一下这个问题。我这个车15年刚买回来，走丙叉叉进藏就开始异响了啊，咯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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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，问题不大，但是确实很招人烦。后来我也去了 4S 店调整了一下那个锁环，没用。后来缠了一点电工胶布，暂时解决了。时间一长，关几次车门它就掉了，一样会响，折腾来折腾去，最后怎么解决的啊？网上有人说是这个限位器的问题，其实不是它的问题啊，跟限位器没关系。说尾门下沉了，哪那么容易下沉？是不是？还有人说是换这个比较粗的这个锁环，我什么都没换啊，我什么都没换。